在追求卓越的室内装潢中，选择适合的风格是打造独特空间的第一步。不同风格代表着独特的美学观点，从现代、传统到北欧、工业风，每种风格都蕴含着不同的生活哲学。室内设计4大风格，找到您家的风格灵感。现代风格，现代风格以简约、实用和开放感为特点，深受都市生活者的喜爱。透过中性色调、简洁的线条和现代化的家具，打造出一个时尚且舒适的居住空间。现代风格追求功能性，注重空间的实用性和整体的美感。北欧风格，北欧风格以清新、明亮和舒适闻名。这种风格主张自然元素，如浅色调、木材和简约的家具，创造出极具温馨感的北欧风情。这种风格适合追求自然和舒适感的居住者。工业风格，工业风格源自工业建筑和工厂风格，强调原始、粗犷的美感。这种风格常以裸露的砖墙、金属制品和原木元素为特点，带有一种实用性和实质感。工业风格的热门原因在于其能够营造独特的个性，同时保有空间的原始特色。日式风格，日式风格强调简约、自然和平静。低调的色彩、日式家具、榻榻米和自然光线共同打造出宁静的居住环境。这种风格适合喜欢宁静和细致生活方式的居住者。请留言你在装修上的疑问，让我们来帮你解惑。每周固定上片，订阅我们才不会错过。城市联合设计专职统包工程，可依业主需求规划出实用与美观兼具的装潢装修设计，并统包施工。从室内设计、装潢统包、住宅装修、新成屋设计、老屋翻新、商业空间规划、室内装修许可等装修大小事，从一般规格品到特殊客制化产品，到安排特殊材料或指定品牌材料施工，城市联合设计均能配合服务。